有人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乍一看，你以为它是个打火机，但事实上，它是户外点火器中的劳斯莱斯 Soto ST480。这个小玩意儿呢，是我们户外圈的明星产品，玩到后面基本上就是人手一个，躲都躲不掉的。不仅外观极度精致，而且功能强大，还有很多非常妙的小心思在里面。今天就给大家炫耀，今天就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第一点就是它祖传的伸缩杆，你可以听到它伸缩的时候是有非常清脆的机械音的，非常的好听。伸缩杆就是为了让你在点火的时候啊，能够远离火源，不至于被烫伤。安全，你可以看到在伸缩杆的这一端有一个方便抓取的设计，而且它的头部这里长时间点火的时候会形成高温，这个东西还能起到隔热的作用，让你不至于被烫到。最让我惊喜的是它升级了这个按钮，中间它是有个安全锁的，不按进去的话你是按不下去的，所以就非常安全。只有当你把中间按进去然后再往下按，它才能点着火。最开始你会很不习惯，经过一段时间的使用之后你会非常的顺手，换食指也一样，很顺手，很舒服。底部这里一如既往的可以调节火力，它后面呢有一个专门充气用的菊花，你只需要用卡式炉的尖尖这部分往里面一怼就可以充气了。它的最大火比一般的火机要大很多，差不多有我两节手指这么长，而且我把手伸到这么高我也能感受到热力的。所以不要再跟我说这是一个打火机，这叫点火器，户外点火器。总的来讲呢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玩的小物件，再加上一个皮套，简直了好吗？哇哦！那么你喜欢这么一款产品吗？